再来所谓的 keep learning 呢，继续保持学习的热情呢，其实是要自顾你自己，就像那个大象一样。小的时候是因为环境不允许，环境不允许是因为那时候清贫年代物质缺乏，家庭不会培养你，可是你自己可以培养你自己啊。那这中间就是有学习的乐趣，就像我50多岁我才开始学小号，然后那些已经从军乐队退役的人，他自己连一个小号都没有，他这一辈子就跟在我们读书时代的那些军乐队的那些成员一样，都要靠学校、靠团体，进入那个团体之后才能够学习到这个东西。那有机缘是这样，他的兴趣嗜好只仅限于这样，因此这些人非常适合做什么军工教，而他永远不会有创意。创意的产生必须要突破，要突破自己，就像我自己一样，我看到人家吹树叶，我学习。我吹，他也没告诉我说多久可以学会，他只讲说这个入门的门槛很高。于是我摸索3个月之后，我吹出声音来了，终身就会吹了。同样的，小号我没有拜师，是因为没有那个时间去学习。你要往返那个地方，然后你除了交学费，学费问题不大，你不可能请一个人到你家里来教你嘛，家教嘛。学习钢琴可以。学习电子琴可以，但是你学习小号这种声音很大的，尤其唢呐，你必须要找偏僻的地方啊，否则会吵到别人。刚讲的是，就是你自己栽培自己哈，所以但是也有什么善始者实凡，能克终者盖寡，这句话讲的真的是一语道破的。你可以在我住的老人社区里面哈，我曾经在那边吹过，那些老人。都是讲乌龟吃大麦，都浪费。你对他们对牛弹琴没有意义。可是我就想说，哎，这个地方没有人会玩乐器，他有一个人呢、啊，有一个谁谁谁，一个山地人，一个什么原住民，他会吹什么？他吹什么？人言人数，有人说是吹萨克斯风，有人是吹喇叭，反正他们都不认识这个乐器，他就无法形容，这就是可悲之处哈、啊。那他们自己认为自己还认识字什么的，实际上在我看来跟文盲是一样的。你对一个东西不认识，你就没办法形容，它就是一个无效县民，你问他等于白问。但是呢，在对面大楼有一个人，我从来没见过面，他在吹萨克斯风，每次都吹那个简单的音哈。然后后来他开始吹那个哆来咪发嗦拉西哆了，也都吹的音都不准，吹萨克斯风。然后每个礼拜天，偶尔可以听到他在练，那表示说他可能参加某一个班队吧。然后他自己显然是买了乐器嘛，因为成年人嘛，但他在家里吹，在公寓大楼里面吹。那吹着吹着吹着，结果有一阵子，我觉得奇怪，好像好久没听到他在吹了嘛，没了。就因为他已经连个歌都没有吹出来，但是他有时候在吹的那个歌，我一听到我就想说，哎呀，这个人一定是中年以上的人，为什么？他吹的是日本演歌 ，enga。啊，日本那个民谣风的古式民谣风的这个那个曲子，显然他想吹这个曲子，可是他吹不成调，因为他的音抓的都不准，而且很明显这个人是中年以后在学的，啊，我没有见过那个人啊，但是我可以看得出来，所以说哈、啊，独学无友则孤陋而寡闻啊，就是这样，所以你必须要结交良师益友。我这边耕读堂飞行城吴宗城冒险学校展开双臂欢迎你。不管你是什么年龄，你向我看齐吧，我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。我不断的学习新的玩意啊，乃至于新的电脑软体、新的什么玩意，只要我有兴趣，我就学。因为这个时代已经不是那个清贫年代，如果你还用清贫年代的思考来自顾你自己的话，就是跟那个大象一样，大象明明可以挣脱那个脚链。但是他不愿意挣脱，不是不愿意挣脱，而是他从小训练的，把他给贫穷限制了一个人的好奇心跟想象力，啊，还有他的这个能力。我们为什么要画地自限？跟各位分享，以上吴宗城跟各位分享，乐在学习，谢谢。